好，9点了，那我们就开始了。点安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群贤，大家晚安。开经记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诵永嘉禅师正道歌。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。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。法身觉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蕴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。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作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杀绝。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密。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使无生无不生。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肆大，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隐着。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圣，有人未肯认情真，直解根源佛所应。在业寻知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卓越真脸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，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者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常无价真。无价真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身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跨精进？从他棒，整他飞，把火烧天，涂自皮。我闻恰是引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知识。不因善棒起怨气，何表无生持人力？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慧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想想奔波思却微，天龙即听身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扰毒药也显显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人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，住兰若，沉吟幽种长松下。悠有静坐野生家，去即安居辞潇洒。学极了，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养剑摄虚空。视力尽，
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末。如镜琉璃含宝月，既能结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雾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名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词，如来宝藏清踪迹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泯，见无碍，阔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诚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及法鼓，不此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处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深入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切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于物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物崖暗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密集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抹得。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，人不是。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妄。相狂惑，见法传，立宗旨。明明佛赐潮汐寺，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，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痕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皆末法，20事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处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数更尤人。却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生辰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纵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竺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，莫人情，
有疑不觉直须真，不是三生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喝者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绝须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众信邪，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拳指上生死解。直指为月忘师公，跟进法中须孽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数债。讥讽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往真得矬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兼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赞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矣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失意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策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棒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临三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修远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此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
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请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练弘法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裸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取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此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时叩，一叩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陈金鸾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草普渡，无灾无难。祈求三草普渡，无灾无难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三草普渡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自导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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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天。